灭火，还没有人去救火是怎样？等下我在番茄熟了，干！我的洋葱也在，还是超整片的，好好笑。请就啊！不要做人不要太讲究了，随便就。到底在玩游戏还是在上班？记得一件事情，我们还在 Overcook 一哦。天哪！天哪！请问是谁提议要玩这个游戏？来自首。宇哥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吼？干嘛、啊？现在你会讲话了是不是？你干嘛？你跟你刚刚那么激动，所以你现在无形就是讲是你的嘛，讲老妈的话。妈的！那左右边，你以为你的大头贴是一台车子，我就怕你是？对家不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又要踩了吧？还是啊？洋葱哦，煮汤而已。那、啊、怎么用？等下我们怎么用？等下你们那边要按圈圈啊？不是，你们要放料理、哦哦，我知道了。你们要放料理在车子上面，然后你们自己按圈圈。哦、你们就随便乱丢，然后我们去捡。我们没有用，没有人要点番茄汤，你丢番茄冲上。哦，有了有了，好，快点，丢多丢一点。好，先一台过来，先一台过来，先一台过来，另一台继续丢。好，另一台继续丢，快点！你继续丢，对对对。啊，对不起对不起，那你剪给我，我切。你剪给我，我切。你随便放啦，你不要那么排那么整齐，没关系。好，拿去。拿回去，拿去煮，我干掉，我干好多，快点，快点拿过来切，快点，哎，干完错，你去吃啊，靠你，完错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快点，再一次，我俩掉，快点，快一点，再按一次，左边那个，再按一次，谢谢，然后你要说他要爆。干我们那一个是怎样？隔壁那一箱好爽哦。哥，你不要拿那个鞋好。哎、欸，跟你讲一个好玩的，别撞到我，我会按到方块。盘子在你们那边呢、啊。哦，盘子在我们这兒，干。哎、欸，按一下左、右边那一台。我送盘子去给你。OK， 你就丢地台就好了。没有盘子，没办法出弄。来，给你 ，Abby， 你把好的弄过去。我在弄。我们这边有一个好处是，好像可以把那个，那么这绿色才可以按的才有用。啊，先给你们，你先拿回去，先给他们盘子，先给他们盘子。你等下再靠用那台回来，这一台就是食物车。那、啊、你要自己回来，不是你人要回来啊，靠背哦、喔。干嘛的？给我回去！回去！要到底在干嘛？我没有回去。北极。哎，为什么我这上面有蘑菇啦？啊！救命啊！把那个蘑菇拿走！我手上面有蘑菇。好了，你可以回来。我要请一个一个，你们一个人帮 Abby 按一下好不好？靠背啊 ！Abby， 你要讲话啊！你他妈的！你要讲话，你要说不好意思，可以帮我按一下船吗？不然我他妈没有办法过去。没有，你刚刚手上就是盘子，你刚才你啊，我这哦，不用踢的啊，干，不能用踢的吗？不要撞我，我想用踢的没。哎，靠哟！你干嘛丢？哎，你又把我辛苦切好的东西，我看到了。好，回去。哎、欸，我知道，不是，对，哎、欸，我们下一关重来，两个人负责端食材到车上。
然后一个人在那边煮汤，然后我留下来切。好，我再讲一次，两个人上，两个人下，你们两个就是负责运输，我跟阿红就是负责。好，你们先右边那个也下来，我们先把盘子拿上去。靠腰啊，丢错了，我差点把锅子丢下去。好，先来一个，那小庸一起来，小庸要一起来啦！啊，等一下，我在把身上。哎、欸，好，小庸一起来，小庸你上车，小庸你上车。你那台车回去干嘛？那个红哥，你先把盘子拿走。不用，哦，不用，等一下再一起回去就好。这个还要等。你这个还要等？好，给你来。快！啊，你们切！用拳，用冲刺的，快点！不要叫我慢慢走。我已经上车了。那个红色幽灵，你最好给我跑快一点。我 S S D 很快，我跑很快。慢慢。好，你们两个上车。上去。番茄啊、哦。哎、欸，等一下。然后一个人去把新鲜的食材搬到另一台车上。哦，好。你干嘛看我？汤。不要再把食物放在按钮上了。那样会很错乱。好，那个小庸跟 AB 回来了。好，好，等我一下。等一下，我拿最后一个蘑菇。好，快，阿红去救。阿红出菜了。不要撞我。阿红按按钮。好，另一个也按一下，哎、欸，那、啊、我人在哪？干。我只想吃小庸，不是你拿新，你拿切好的进去。哦，好啊。对，就是这样。这里切好的在这里啦。啊，这好大颗，这好大颗。切好的在这里。啊，这好大颗，好大颗，呜、哦。好，上船，你们先上船。上船。我上了。上船。哦吼！哎、欸、干，等一下。干，怎么有一个隐藏的？番茄丢给我，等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切好的。我。你们先在那边煮汤，我先继续切。哎、欸，干嘛把我盘子端走啊？哎、欸，我的盘子，小，哦，我的大厨已经揍你，拿去，盘子，小庸你在装啥小？这里，小庸你在干嘛？小庸你在干嘛呢？我这个我哦，送到送出去。有了，过关了耶！ Yeah, 最后一送。你一直在抢我的盘子，你要干嘛？你刚刚在干嘛？我要从那个船出去，然后小勇一直把我挤进去。抱歉，我好累哟、哦。你这个日本人。你这个日，你我觉得你歧视。没有，我歧视你。